作为摄影师，我们在计划拍摄特定图像时，通常会尝试预测天气，有时大自然母亲合作，有时不合作。我今天出去用一些摄影接环延长管拍摄了一些昆虫和花朵的图像。理想情况下，我宁愿天气平静，而不是今天面临的强风。在处理大风条件时，显然使用摄影接环延长管时要考虑的最重要因素之一是快门速度，随着风的强度而增加它。作为曝光三角形的一部分，我们的快门速度只是一个考虑因素，我们必须平衡这一点与我们预期图像的创意方面，包括我们的光圈设置和相关的景深，以及我们愿意容忍的 ISO 品质、动态范围和色彩深度都随着使用更高的 ISO 而降低。我在一个公共花园里拍摄，大部分都是在非常明亮的阳光下，其他区域为浅至中等阴影，风力也相当多变。一些更开阔的地区相当一致的受到强风的影响，其他地区在一定程度上受到了保护。风并不是那么重要的因素。虽然我去这个地方拍摄蝴蝶，但发现的蝴蝶很少。我最终专注于蜜蜂和黄蜂以及其他一些小动物。我经常在手动模式下拍摄，并使用自动设置让我的 ISO 浮动。例如，在拍摄飞行中的鸟类时，今天我决定要对我的 ISO 进行更多控制。我选择以光圈优先拍摄，设置我的 ISO， 并让我的快门速度根据需要调整。当然，我一直在关注我的快门速度，如果有的话，我可能会使用一些比我需要的速度更快的速度来拍摄某些图像。在有风的条件下使用摄影接环延长管时，太快总比太慢要好。通过过去对 Nikon EJ5 图像进行后期处理，我知道我对随意图像的 ISO 3200非常满意。经验还表明，在使用 Mover 延长管拍摄时，我会根据拍摄物件使用 f5.6 或 f8 的光圈。使用较小的感测器相机时，使用 f8 的光圈确实会有一点衍射的风险，但对于我试图拍摄的许多图像，我决定多一点景深更重要，我愿意接受这种权衡。我以 ISO 800开始我的访问拍摄，因为这产生了足够快的快门速度。几分钟后，风起了，导致我转向 ISO 1600。在我为我的装置添加了第二个 Movo 加长管，我使用了21毫米和16毫米后，我选择将我的 ISO 进一步提高到 ISO 3200，因为使用加长管时会损失光线。拍摄一些图像有点挑战，因为植物在风中摇晃，这也导致蜜蜂、黄蜂和其他昆虫更容易从一朵花移动到另一朵花。在某些情况下，我不得不等待花霍精稍微减慢其移动速度，然后才能尝试构图，获得焦点并捕捉我的图像。一整天我都必须根据植物的摆动来协调快门释放的时间。此外，在许多情况下，我只有1-2秒钟的时间来构图和聚焦我的图像，然后昆虫就会移动到另一朵花或叶子上。我是用 FS 单点自动对焦和单点自动对焦手持拍摄了本文中的所有图像。通过预测我的拍摄，并在尼康 EJ5 的后荧幕上预设我的单点自动对焦的位置，我能够大大加快我的图像捕捉技术，并适应大风条件。虽然我通常会以 f5.6 拍摄，并将我的单个自动对焦点放在拍摄昆虫的头部眼睛上，但强风和花草的持续运动不允许我进行精确对焦。我决定切换到 f8， 并尽我所能，至少在昆虫在风中晃动时，将我的单个自动对焦点放在昆虫的身体上。我仍然错过了一些照片，但增加的景深确实有助于补偿微风条件，并有助于产生一些可接受的图像。正如您可以想象的那样，尝试在非常明亮的阳光下从我的 J5 后荧幕取景有时可能有点挑战，这需要我调整技术。过去我在构图时曾使用宽边帽来说明遮挡后荧幕，这确实需要一些额外的时间，我今天没有的奢侈品。通过预设我的单点自动对焦，并使用图像中的其他参考点作为一般构图指南，即使我在 J5 的后荧幕上的能见度有限，我也可以获得拍摄照片所需的大致取景。结果我发现在访问期间，我根本不需要将帽子用作相机遮阳伞。尽管我可能打破了一些规则，以 f8 的 ISO 拍摄了我的大部分照片的尼康 EJ5 ISO 为3200，但我从郊游中带回了一些可用的图像。今天很好的提醒了我们，
摄影通常是根据我们正在拍摄的对象、我们面临的条件和我们使用的设备做出适当的妥协。